2月1日晚，33岁的普巴甲晒出求婚现场照片，并配文：“阿基拉嘎梁杰，葬于我爱你，开心宣布喜讯。”日前，在亲人和双方父母的见证下，普巴甲成功求婚梁杰。求婚现场，普巴甲手持钻戒单膝跪地，梁杰满脸笑容，激动的喜极而泣。网友纷纷评论道：“天哪，恭喜恭喜！最近娱乐圈好事真多哇，普巴，恭喜，太好了，祝福，祝福你们一定要幸福。”什么都不说了，站起来，阿哥一定要狠狠的、狠狠的幸福。24岁的梁杰与普巴甲年龄差距9岁。2017年7月，两人在餐厅嘟嘴亲吻，恋情曝光。当时被拍到的画面中，普巴甲和梁杰正在自拍，二人头戴情侣帽，相拥在一起，时而甜蜜热吻，时而摆出各种搞怪表情。梁杰还调皮地摇起普巴甲的手指，二人在餐厅愉快地吃完饭，走出酒店，手挽手离开。